今天我们修一下这台空调，你看它显示 E3， 这是一台美的的空调。你像显示这个 E3 呢，一般就是传感器的问题。首先我们把这个闸先给它断掉，把机壳拆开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壳子我已经拆开了。我们先测量这一只传感器的阻值 5.1K 正常。接下来我们测量另外一只传感器阻值是否正常。如果正常的话，我们就去外边测量一下外机的传感器，这一只也是正常的 5.1K 左右。接下来我们去外机看一下。你看，这就是这个外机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型号啊，这是这个空调的型号。它这个外机传感器啊，在空调的后面，你看它这个用胶布缠着，应该是晃过。我们直接给它拽下来，测量一下它的阻值到底是否正常。好，我们开始测量。你看，测量着这个阻值10K 多，测量着也是正常的，但是它是不是好的呢？我们直接给它代换一个，试一下机。你看，我找了一个新的，给它装上了。它上次更换呢是用线直接接的。这时我们去内机开一下机。好，我们直接先合上闸，开机。我们稍微等一下，把温度调到最低。好了吧？好，现在已经正常了，也有凉气了。我们去外机再看一下。哎，这个风出来也是热的。我摸一下这两根管子，好，这两根管子也是哇凉哇凉的，说明它这个空调的问题啊，就是这个传感器损坏造成的。我们给它更换一只传感器，咱们这空调就修好了。